pues.宋金花哪会走来吃？我看伊行路拢行袂稳，敢是小水水啊？哦，今日哪会这会歹开啦？这个锁匙孔啊，伊竟然搁留条的。问题是厝头家应该早就换锁头啊，伊哪有锁匙？哥。 阿泰，我已经回来。阿泰，我有买你上喜欢的七里香的，我专工交代头家哦，还给你加大辣的，进来吃。这个房间，那跟二十几年前一模一样，完全都无改变。阿泰，进来吃。 七里香哦，都爱派小姐才会好食啦。阿泰，我咧叫你，你有听着无啦？我到底是伫创啥？阿泰已经关心遐尼久啊，我阁了总讲，我甲这间套房买落来，保留原本的装潢。 就会当甲他抬轿倒来，金花甲这间套房买落来啊！伊若真正对我这么放袂落心，想做一声我死，就随便身，走去对彭启明，伊到底咧想啥？这敢毋是？ 牛郎甲织女，你才当见一摆面。以前我敢若会伫遐，你向我求婚的日子，来遮陪你啉烧酒，爱你上喜欢食的七里香。 真正足可恶的呢，当当年你就要关心去，你嘛是足无情的。这二十几年来，你拢毋捌伫我的梦中出现过，就连你的灵魂都毋捌倒来过家。
但是因为你不是我所想的这么爱我，是我自作多情。花花，花花，我弟弟，我一点都不弟。你总算回来啊！哇，是，是嘞啦。最近哪会拢遐尔啊无闲？昨无闲到天光，今日嘛是特别天光呢。歹势啦，啊你若忝，你会当先去睏啦。你无回来，我就袂放心啊。不过我唔知影怪无闲偌久呢。你也毋是毋知影，最近哦，台湾的热钱哦，拢走去投资房地产，啊个股市啊，我着爱较拍拼的。客户才会愿意把资金抽回来投资基金啊！我知影，辛苦你啊！你的外头顶悬，哪会有一支这么长的头毛啊？这应该不是我的哦。这当然不是你的啊！这应该是哦，我一个客户啦。伊今日哦要离开时阵哦，险啊跋倒我甲扶，哎，这个应该是个头毛啊，有花叶名片，我替你看，哎，名片。啊，唔免啦，我只是凊彩讲讲的尔，无其他意思。可能搁回来啊！一定是我最近想过思念阿台，才会做这种梦。不可能有这种物件，这是谁的啊？不是阿泰，不可能，阿泰不可能搁回来啊！我若不是阿泰，那会是你？